美国经济复苏，油金双跌，美元走强，加上日本央行扩大货币宽松的规模，使得日元续贬。如果你打算透过外币和黄金买卖理财，该注意哪些事项呢？今天经济新观点邀请到经济日报金融组的记者刘瑜珍，一起来谈谈外汇以及黄金理财。瑜珍晚安。主播好，大家好。我们看到最近日元走贬了，很多人抢着去买日元，是要去消费用，也有可能是旅行用，有可能会就此赚到了汇差跟利差吗？另外还有央行总裁彭淮南要大家理性，日元看贬，现在买进是不是适当的时机呢？如果现在要讲日元的话，其实大家从现在的新闻都可以看到，日元跟之前比，现在已经处于相当弱势了。那从今天的收盘价大概是115日元兑一美元，那大家都想说，现在已经够便宜，已经有抢购潮了，还会再更低吗？但是其实野村证券它是专门研究日本经济的，它有出一份报告说，日元兑美元价格很可能会到120日元兑一美元，也就是相对于现在大概还有3%到4%的跌幅空间。那这样意思代表什么呢？如果你是要从现在去做旅游、做消费，那其实现在已经在是一个低谷的状态，你是可以进场的。但是如果有人说，哦，我想要把日元当成一种投资的商品，那我想要赚利差，想要赚汇差。但其实在国内银行的外币投资上面，日元相对于其他的商品货币，好比纽西兰币或者澳币这些商品货币，它不是那种所谓的高计息的货币，所以它要赚利差这方面相对是稍微比较困难一点。那至于赚汇差的话呢，那其实因为日本央行在十月底十一月初的时候实施了 QQE， 那现在在政策引导下要赚汇差，因为它可能日元还会再弱势一段时间，要赚汇差可能是比较困难。所以我觉得如果现在大家要把日元当作投资商品来两头赚，这很难。可是如果你要把它当作旅游消费的话，现在其实真的是很便宜了。所以像你刚刚所说的，可能还有3%到5%的百分比可能会再继续跌哦。所以旅游相当适合。但是这样相较之下，也是美元对于日元现在是持续走强的状态，加上美国经济稳健复苏，美元现在看起来好像就像是强势货币一般。那么抱着美元有没有投资效益呢？如果现在问所有的银行或经济学家，他对投资人的建议，我想很多人都会说，建议如果你有一篮子的外币投资的话，你可以把50%放在美元，20%到30%放在人民币，然后把其他放在欧元啊、澳币啊、纽西兰币来分散你的风险。所以大家会觉得说，美元这个东西，你长期来看，至少在2015年的第二季、第三季美元升息之前，它都会逐步走强的。所以如果你现在来拥抱美元的话，那个投资效益可能相对比其他货币会来得更强，这是可以期待的。好，不过也有一说，除了美元的存款投报率以外，他们也认为这投报率存款部分可能不如其他的商品组合，其中像是以美元计价基金等类别这些商品。那么在美元看好情况之下，投资组合要怎么分配，对小资族来说会比较适合呢？如果对一般所谓像一般小资族，我们的本也不是很厚，那大家就想说，其实你的操作的方式或投资的 portfolio 其实也不用太复杂。那如果以现在目前的建议来讲的话，如果你的外币放在一部分放在美元，那其他的话就可能放在说，哎，美元走强可能会受惠到哪一些类型的商品。有些人说好比现在的美股，那现在美股的话会跟着一起走高，还有所谓的美债，可是投资相对来讲都比较复杂。但有些人就说，哎，那这样子的话，如果我想要美元走强的时候把它放到股市的话，要怎么选择呢？选大型股好呢，还是选小型股好呢？那现在呢，就会有专家认为说，因为美元走强了，那可能美国的经济也比较回稳了，那现在其实大型股，然后你稳健去稳健的去投资的话，它的报酬率是可以期待的，它会比一些波动更大的小型股，给我们这些小资族更稳健的一点一点赚的机会，这样。好，除了这部分，其实大家也特别关注最近黄金哦，可以说是一直跌落，而且过去的黄金是被视为避险的天堂，但最近一直跌，那加上呢，美元跟黄金又是呈现反向的走势，这个是最近金价下跌的主要原因吗？美元跟黄金它一定是代表两个不同的极端，美元强的时候黄金弱势一定，因为它们有一种互补的投资效益。那这样子的话，像美元强，那黄金因为它避险的功能相对就稍微弱一点了，所以是会受到美元牵制影响的。那这是不是代表黄金的避险功能已经不复存在了？
黄金的避险功能，黄金一直是一种避险主要的大宗商品。那现在倒不是说避险功能不在，而是要想说现在的投资环境到底需不需要避险。那目前看来美国回稳了，美国经济复苏已经比较确定了，那黄金相对的避险功能就不再那么强，所以说现在黄金价格也从年底1300多现在跌到破1200的水准，那可能到年底前可能还会有再走低，这是有可能的。所以大家也在关心说接下来年底会不会下探到1000美元的关卡哦。所以大家也在关心说，如果你现在手上抱有黄金，那我年底的时候需要出脱吗？到时候会不会是一个反而对于想要抱着黄金来做投资的人反而是一个进场好时机呢？年底的话可能会还会再走低，如果你之前已经买在高位，你年底卖出的话，那刚好就是一个买高卖低，一个对投资人来讲是最不利的。可是也有一说，就是说像现在黄金的弱势会在美国升息完之后得到一点疏解，就是说现在黄金对到受到打压是在美国升息前的这一段时间，所以当美国的升息结束后，黄金的那种压力慢慢缓解之后，它是有可能一步一步走高的。但是黄金你就是要以长期来看，那如果说是想短期获利的话，我觉得年底出脱其实是一个非常不利的选择。所以看起来还是要长线继续投资，不能够做短线的操作。是。好，今天也非常谢谢于真来到新闻现场，我们做了那么详尽的分析，感谢您。谢谢。